阿弥陀佛。今天我们继续在如何如理如法了解所谓真正的依止法这个主题来做一个探讨啊。什么是依止法啊？依是依靠、依附，即依存而住之意。他所谓的这个对象呢，是人事物啊，依靠依附某人事物所依而止住，或是对此产生的执着啊。那我们想依止一位师父，一般呢就是依赖于有利有德者之处而不离啊，不相离，也称为依止。那再用一个白话说好了，我们在小时候，我们最想依止的人是谁？妈妈。当我们都是小孩的时候，很小，饿了渴了，一定在哭闹，叫妈妈。或是我们去到一个地方啊，不熟悉的环境，很不安，也会想要妈妈啊。所以这个是一个比较白话的一个推理啊。所以依止是依附在外在有一个人事物啊，给予我们呢内心的一个实质上的安定跟平和。那我们现在所谈的依止法，我们所依的对象是谁啊？是我们的师长。第一点，所依有可能是你跟师父很亲近，是在有形的空间，你常常和他相见哈。这也是一种叫做形式上的依止。第二个方面呢，是依其言教啊，你依止师父所告诉你的教育来做修持，就有别于第一个，就是你亲近在师父身边，听从师父的教法。第二个呢是，就纵使你没有在形体上很靠近、很依附在师父旁边，但是你有师父的法，依据他的理路来做佛法上的修持。在佛陀的阿含经当中，佛陀曾经对阿难尊者说过：汝当自依止，法依止，莫亦依止，即因依四念处而行。这里所告诉我们，佛陀教授阿难尊者真正的正皈依、正依止，其实是在法啊。这个自依止呢，讲白话就是说，佛陀要大家不是一直想要依靠他的色身跟形体，应当要依靠自己，要依靠法。除了之外，莫亦依止，就除了此之外呢，没有什么可以依靠的了。所以佛陀教授说，即因依四念处而行之。所谓的四念处呢，是佛陀开示过的：观身不净，观心无常，观受是苦，观法无我。这所谓的四念处，也称为叫四念住啊。要所有后世的弟子都要依照佛陀的遗教啊，就是不是只是想要跟在身边，而是要把所
言教教育呢，真正在身心当中去落实它，去行持它，这才是真正的皈依或是依止啊。这个典故有个故事啊，就是阿含经当中，就是那一年佛陀已经年迈80了，在一次的雨季的节下安居时呢，那他身体有点不舒服。那时候随侍在侧只有阿难尊者。阿难看到佛陀身体不好，他非常的担心想说佛陀这样会不会就离开了世间呢？后来很可幸的是，佛陀后来身体好转了。佛陀呢之后就跟阿难尊者说我看你那时候非常担忧，我现在来跟你开示吧。所以佛陀就跟阿难尊者做了这样的遗教跟指示，说要智依止、法依止、默依依止这是在佛典里面佛陀的所谓的正依止但是反观我们现在的人呢，都是往往会想要去依止一个师父或是师长或是上师的时候，他的心态是有所偏颇的，它是一种比较是世俗上的一种依赖依靠的师父，觉得说我有了师父，反正我修不修，我自己努不努力都没有关系，反正师父已经引我入门了嘛，其他我就不管啦，就让师父吧。但是佛陀也曾经跟我们告诉过，如人饮水，冷暖自知这个水喝下去是热的、冷的、冰的，你喝师父不会知道，师父喝你也不知道所以从这样子一个推理而言呢，我们确确实实在现在的末法学习呢，还是得要有一个实质上的师父作为依止。那也有人说现在科技很发达在很多互联网 Google、YouTube 频道里面，很多在讲经说法呀，或是 Google 我查一下什么论点、佛典、故事，什么都有我自己看也行，我不需要一定有一个实质的师父其实这是有一些缺失的。怎么说呢？你如果不透由一个有经验在佛法上修持的人来引领我们在这个部分的次第如何去做的话，你例如说你想要煮个菜，你没有把这个菜的步骤，你要煮好一道好吃的菜，需要什么步骤？首先要把菜先洗干净，菜洗干净了之后呢，你要去切它，怎么切之后呢，你要煮成什么样的味道，你需要调味，到最后呢，才是一盘热腾腾好吃的菜肴。那这个当中就这么简单的一个做菜，都必须要有一个步骤跟程序，需要去了解跟学习，更不要说是我们在学习出世间的佛法。这个佛法不是一般世间的法不是学一个技术我今天我不会刷油，我可以上 YouTube 频道去打如何把房子的油漆刷得很漂亮，就会出来很多有人上传他如何的经验，你就看了几个视频，你就大家知道怎么样去把一个墙面油漆刷得很漂亮，对不对？但是呢，我们学习佛法不能用这样的心态这种会有盲点的。所以呢，在我们弟子这个部分，我们要先自己思维
了解我们为什么要学习佛法。学习佛法，首要呢，我们必须要皈依依止一位师父来做学习啊。那首先你要知道，佛法对我们有好处，好处是什么？利益在哪里？是让我们会变更有钱吗？不是，会让我们变得更有权力吗？势力吗？权位吗？不是。佛法它所带给我们，就是解除我们所有世间人的种种的烦恼，以及种种的这个困惑啊。所以呢，我们必须要有一个出世间对于佛法有正知见者，来作为我们的依止师父。